大家好，今天我给大家讲解国家非物质文化遗产武士太极拳系列培训教材之一，即武士剪发太极拳实施。武士太极拳呢，被誉为文发拳和长寿拳。武士太极拳实施是武士太极拳最少动作的套路，共十个四字。它主要是针对没有时间练的人群，你像短暂来访的外宾、日理万机的领导、工作繁忙的高官，以及重任在肩的科研人员、记者和一些没有武术基础的人群。武士太极拳实施呢，虽然简单易学，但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另外，由于武士太极拳是按窍运身，用意念引导身体，所以每个式子都有健身功效和防身作用。它能够让你快速的入门了解，很快的进入太极境界。在没讲解武士太极拳实施之前呢，首先让大家了解武士太极拳的身形身法、步行步法、手型手法的分别要求。你像武士太极拳的身形身法的风格特点是端庄平稳、气度开阔、单腿负重、协中御正、神从气催、神灵行催，眼看了手就要追上去，手追眼神，也就是我们经常说的七根在一足，发于腿，主在于腰，行于手肢，手眼相随，骨断筋随，神从气催，先想后做，眼到了手就要跟着。武士太极拳的步行步法呢，它的风格特点是轨道步行，也叫穿直步行。所谓穿直步行，就是好比一个人站在这里，由两肩的肩颈穴到脚下涌泉穴，可比如说穿子两边的两竖，头顶上百会穴到大小便之间的肺阴穴，可比如说中间的一竖。你看这三竖就形成了一个穿子，所以穿子步行在定式时我们要中间的一竖，但在运动中它很快的如白驹过隙，瞬间就消失了。比如说我们这个楼梯跑步啊，我们在做楼梯跑步的时候，大椎到颈椎这个中间的一竖就和单腿负重的一竖啊就重叠了，我们看到的是两竖，两个脚尖向前，两脚平行，像两个轨道，火车轨道，所以说叫做轨道步行和穿轨步行更为确切。这个是命门招反跳，重心呢在左腿，右脚呢是虚的啊，这叫轨道步行。轨道步行呢有两种，一个是正步，一个是余步。简单的说，正步是宽一脚竖一脚，余步呢是宽一脚半竖着半脚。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我们站在十字线上，正步呢左右呢你得要一脚宽，然后呢把脚跟放在脚尖的十字线上，竖着右一脚，我们把脚跟放在脚尖这个地方，这叫正步。余步呢是左右宽，竖着窄，前后窄，你看横着是一脚再加半脚，再加半脚啊，放在十字线上，然后呢竖着一脚，我们不要了，要半脚，脚跟往前来一下啊，要半脚，这叫余步。无论正步也好，余步也好，在运动中都叫穿直步行。运动结束
就变成了诡道不行了。所以说叫这个川鬼不行比较合适。这个诡道不行呢，他呢是邪中遇正，求的是中正安舒，无论是定式和运动中啊，都要求的中正安舒，要注意几个要点。我们把小腹放在气中穴上，啊，放在气中穴上，你看手掌放在压在气中穴上，命门着凡跳，啊，沉浮着浮吐，这样我们气脉就不容易出去，或者呢，气脉一出去就不准确了，达不到中正安舒，啊，所以呢，命门着凡跳，浮吐。找沉浮，你看压着后脚呢，这个右脚是虚的啊，这样容易求得中正安舒啊，中正安舒。进步和后退都是从脚的一侧浮行向前迈步，后撤也是这样。这主要从积极上考虑，不要直接上步或直接后退。啊，一旦被对方吃着，所以我们后撤的，啊就不方便。我们通过脚的一侧，这样呢，对方就不容易扑空，向前直迈也不行，容易和对方的腿相撞。啊，如果一旦被对方锁着，一打一跟头。所以呢，我们要从单腿负重脚的一侧浮行上步，这样呢，我们就掌握主动性了。我们的阳陵泉穴容易贴着对方的阴陵泉穴，他中门容易中招发疼，所以进退灵活。体现到太极拳的左重在左虚，右重在右优的体重理论，啊，突出了虚中有实，实中有虚的这个积极理论。另外，你像普步、虚步，在这里我就不多讲了，它和其他太极拳是相通的。五式太极拳的拳形拳法呢，也和其他太极拳啊有相通之处。五指自然抓握，大拇指压在食指和中指上，这叫拳，不要抓得过紧啊，中间是空的啊。在积极上呢，实用方面容易发力，啊，容易发力。拳呢，在太极拳中叫锤，我们所知道的五锤。像肘底锤呀、啊，这个撇身锤、指当锤、摘锤、半蓝锤，啊，掌形掌法呢？五式太极拳的掌形掌法也是自然松开，不要过紧，也不要太散了，啊，所以它在运行中那个掌形非常多，掌形向下叫扶掌。啊，我们所看到的阳掌，阴阳的阳，啊，翻过来掌心向上叫阴掌，啊，这叫窝里掌、反掌、平川掌，和其他太极拳基本上一样的，在这里呢我就不多讲了。接下来呢，给大家讲解五式太极拳十式，首先就是预备式。所谓预备式，就是做好准备工作。如果我们不是在赛场，啊，不是在比赛的时候，如果在家里练习功夫拳的时候，大家千万不要急着练，一定要做好准备工作。如何松劲？首先，端庄平稳，气度开阔，啊，三容四坠，腹内松。松肩松胯，沉肩坠肘，这个时间我们骨节要断开，骨节断开，肌肉放松，骨节与骨节之间呢，就像长了一个眼睛，啊，可转可笑，千手千眼佛，运动灵活。另外呢，我们要注意三容四坠，三容头容天，胸如空，脚容地。天之间就一个我，神从天地，四满繁育，天地人三才合一，啊，与天地相融，
与宇宙相合，可以体现到太极就是从五极的无形无相而来。我们可以从体现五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两仪生十相，十相生八卦，八卦化万物，然后呢再慢慢的回归自我。下个内收啊，眼向前看，舌顶上颚，金睛玉液，两穴就开了啊。眼向前看，耳向后听啊，骨节要断开啊，骨骼与骨骼之间，骨骼筋肌肉皮肤毛发就像打了气儿一样，彼此分开距离。然后呢，我们要想膻中穴，一想膻中，宇宙有多大你就有多大，上下天地左右两极，你就像一个滚动的宇宙大桥。这是后天提炼出来的，也是用意念后天的就是做到的，然后呢把它通通的放掉，三荣四醉腹内松，一早一丹田，你就像站在水中的小船的船上，感觉还有轻微的摇晃之感，这就说明已经进入了太极境界，如梦初醒，就像做梦一样，慢慢的醒来了，就可以练拳了。记住几个要点：端庄平稳，气度开阔，骨断筋髓，三荣四醉，如沐春风，神从气髓。下颚内收，舌顶上颚，眼向前看，耳向后听，早已丹田，身体摇动，如梦初醒，开始练功。接下来呢，就是起势。起势呢，是两眼向前看，双眼望前方啊，万人丛中寻找一人。我们的小手指一指地啊，右下就一指地，重心右移了。我们的鼻尖对着这个右腿的中心啊，一想委中穴，右膝盖慢慢的就松了啊，弯曲微微弯曲。我们的左脚哼一拾级而动，它自然就开了。然后呢，大拇指着地不着力，靠小手指控制啊，食指着地不着力，靠无名指控制，中指着地不着力，靠中指控制，无名指着地不着力，靠食指控制，小拇脚趾着地不着力，靠大拇指控制啊，脚掌着地不着力，靠手掌控制，脚心着地不着力，靠手心控制，手掌控制脚掌，手心控制脚心啊，一二三四五，脚趾脚掌脚心脚跟依次落地，阴阳分明，横膈膜啊从紧张就开始放松了，五脏六腑一得位了，人就好从心里面出了一个很痛快的气儿，这就对了。接下来呢，我们要想解析穴，一想解析，根扎八方啊，脚趾就像树根一样往四周啊，前后四周伸展。一想涌泉穴，谁就回来了，往上走，一出地面往上走，往脚上走，过了昆仑穴变成气了，如气蒸腾啊。像大椎穴往头上走，这个时间不是虚灵灵劲儿，也不是一手百会，想百会穴四周的四神冲穴。一想四神冲穴啊，头上就没有压力了，哎，往上生长，根深叶茂了，哎，再一手百会，水就下来了，如水饮沙。我们的双目内视啊，双眼内视啊，往下走，如水饮沙啊，走到解析穴，就形成了一个小小的循环。我们小拇手指头一指地，一向大铃飞勾手心啊，你看啊，一向大铃飞勾手心，一向命门背向后移，
两手上灯，想鸡犬上臂往上走，想扫开小臂往上走，想大龄手腕往上走。横到高肩低耳的时候，我们感觉到腹部有空畅感，有饥饿感，这就说明你做正确了。宽呢是与肩同宽，上横的时候与肩平行的时候，我们要想老公穴，内老公，一想老公穴，两手呢都自然就展开了，如按水中球。然后呢想拜老公，如午下坠，一想拜老公穴，两手啊自然下沉，下按下财，到了腹前身体有点前倾，然后我们想曲池穴，一想曲池，肥收两臂肥收，两头后拉，继续往下沉下踩下按，按到小腹前大腿上侧，身体有点后倾，这个时间我们想肩颈穴，一想肩颈穴，屈膝坐胯，往下走了。这个肩颈穴是在哪个？肩颈穴就是从我们的大椎穴到肩峰中间一拉一条横线，我们从中间的那个点儿，那就叫肩颈穴。一想肩颈穴，那屈膝坐胯，身体慢慢下蹲，两手下按至大腿的两外侧，然后大拇指对着风池穴，这个风池穴是增强免疫力的穴位。在古代古人都认为风池穴和玉针穴都是邪风邪气侵入的地方，你看当代针灸他们有时也针灸这个风池穴。它在哪呢？风池穴就是在人体的，我们比如说我们站在这两手自然下垂，中指所指的地方，指肚所指的地方就是风池穴，所以人体呢形成一个自然保护，这叫风池穴。刚才做的这个屈膝下蹲，屈膝坐胯，这就是起势的最后一个动作，看着是双重的形式，感觉到重心是在中间，实际上任何双重的形式都是单重的意思，我们的意念是在左腿。这个时间呢我们有什么身心感觉呢？我们的腿发热发胀发酸，说明气血通了。坚持练习这五个动作，可以升清降浊，健脾养胃，健力腰腿，对你心脑血管疾病脾胃不和、腰腿不利等等有良好的调理作用，这是它的健身功效。它的防身作用呢也有，你像左脚横移就是一个动作，左脚横移我们的右手指一指地，你对方向我右侧推来推击，推击我右侧，我身体右倾你随着就扑空了，失重旋转跌倒，你从左侧来推击我左侧，我呢意念在右肩，全身放松，这叫双脚踏平，叫太极定势，你不容易推动。你抓我的手腕因为这个起势呢有上横下踩这动作，所以说你抓我的双手手腕往前我捧把你甩出去，我屈膝下蹲呢，你又抓我的双腕你抓紧了，那么我呢意念双手着地我胯呢稍微转一下，配合其他动作，使你失去重心往前跌倒。所以每个式子呢不但有健身功效，还有防身作用。接下来下一个叫搂膝二步，捧出水下蹲上浮什么意思呢？起势这个动作接着这是双重的形式，单重的意思，注意。但是同时呢我们从这开始，然后呢重心右移
啊，下蹲上扶，左手前捧，啊，屈指找少海，哎，手指呢翻过来了，大拇指呢对着鼻尖，然后呢身体左转，啊，左转提右手，看虎口，虎口找耳朵，右手虎口找耳朵，顺着虎口向下看，向左看，转体，啊，转到极限了，不能再转了，啊，这个时间呢，左手也转到左侧，左腿的左侧，转到极限不能再转了，再开，这个时间呢，开左脚，啊，左脚，左脚脚尖朝天，左手，啊，手心对着膝盖，抬头。在做这个动作的时间呢，我们要记着，我们的左腿是虚的，啊，左脚扫地不着力，右脚也不是定时的，有一种腾挪劲儿，啊，所以右松左落，在左脚落地的时候要右边要松啊，右松左落，左脚慢慢踏平。如履薄冰，啊，所以左手扒地，右手前穿，右手意念在无名指向前穿，然后中指竖，掌心吐，左手扒地螺旋，啊，虎口向上，肘要找气，命门找反跳，啊，沉浮要找浮吐，浮吐和沉浮相合。所以我们的气呢不容易出去，重心在左腿，右脚是虚的，这叫楼气抱步啊。这个沉肩要坠肘，肘要着气。内夹拳呢一般都注意六合，你像心与意合，意与气合，气与离合，肩与胯合，肘与气合，手与足合。我们可以作为一个式子单练，比如我们做好这个楼梯凹步啊，右松左落，所以左脚踏平啊，左手扒地螺旋，右手前穿，掌指竖，掌心吐啊，虎口向上啊，然后看左虎口，右手下按，上右脚抬头，左松右落，右脚如履薄冰，右手扒地螺旋，左手掌指竖，掌心吐啊，左手下按，看右虎口，然后上左脚抬头，右松左落，左手扒地，右手螺旋。所以掌指竖，掌心吐，虎口向上，命门着反跳，肘着膝，啊，要做好这个楼梯凹步。我们在做这个楼梯凹步的时候呢，我们有什么身心感觉呢？啊，我们左右腿发热、发胀、发酸，手心、脚心有蠕动感，有发热感。内能刺激了手足三阴三阳的经络，使你腰腿强健有力、灵活无滞，没有不通的，这是它的健身功效。防身作用呢，你向我打来，我无需躲避啊，直接抽腰做法。比如说右脚向我踢来啊，我左手按压你的膝，右膝啊，上左脚，右手打你的面门，这是楼梯凹步的防身作用。接下来是手飞皮抱。所以手飞皮抱呢，我们从这个楼梯凹步啊开始，重心后移，右手飞捋，左手前捧，掌心向上，脚尖朝天啊，大家看一下。右手飞驴，啊，右手飞驴，左手前横，
啊，梁璧通过左腿车顺势啊螺旋移至腹前，然后呢左手平杆，手锥延伸啊，左手翻掌上盆带动右脚，右手飞捋，这叫手飞劈过。我们在做手飞劈过的时间有什么身心感觉呢？右手飞捋，左手上盆，右手左手平按的时候，我们都感觉到手心有蠕动感，而且在左手按掌的时候，平按的时候，全身非常舒畅。我们在左手上碰的时候，带动了右脚，感觉到右好像重心在右脚，左手手心和右脚交心是发热的，而且有蠕动感。这就说明已经疏通了手三阴三阳的经络，可以增强你的心肺功能，这是它的健身功效。它的防身作用呢，你右拳向我打来，我右手捻起你的右耳啊，捋带往我身前捋带，我左手呢托起你的右肘，上托啊，上托你的右肘啊，所以两手合力啊，所以伤对方的手臂，如果不抽效，我变成左弓步，左手呢平推下带，右手抓着你的右耳往外拧，往外旋拧，也可以再次伤对方的手臂。如果又不抽效，我左手啊扶掌向前伸展，削你的颈动脉，然后手腕外旋向上托啊，托你的下颚，使你失去重心，向后仰而跌倒。这是手飞劈过。接下来呢，野马分鬃。野马分鬃呢，在太极拳呢都知道啊，它是非常一个经典的动作啊。有手飞劈过，左手下捋，右手上托，右手手背找耳朵啊，外推，左手呢下沉，上左脚，然后两手啊在斜上方交叉啊，俯向牵拉分展，左手旋转上穿，右手分展，手锥延伸。这个时间呢，我们知道要做到手心对着右脚的踝骨啊，脚踝骨，眼呢余光看中指，意在左肩。我们做这个动作有个上轻下实的感觉，我们的腿啊发热发胀发酸，但是上臂呢是轻松的很啊，所以上臂轻松舒展，心舒气朗，气势磅礴，非常大气啊，非常大气。上臂轻松自如啊，轻松舒展，心舒气朗，气势磅礴，所以前肩有力，可以增强脏腑和韧带之弹性，可以防老抗衰，这是它的健身功效。它的防身作用呢，你左拳向我打来了，蹲身啊上托，右手托起你的左手腕，然后呢迅速的上左脚啊，锁住你的右腿，我在你的右腿后啊插，锁住你的右腿，然后呢左手向上，右手向下分展，然后靠左肩啊，用左肩靠打对方的肋部，然后左上右下抖身发力，所以使其抖倒啊，
接下来左右金鸡独立。我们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它的定式规范，右手向下看右脚左脚，右手向上指天，左手向前指天，手最延伸，右手沿心下看，左手向下指地，七右七，右脚找左手，然后右脚轻轻着地，脚跟着地，身体前移，右手掌心向上放在左肩，左肩前，右手手腕内旋，腹口张开，欲抓左脚腕，然后身体转体，左手向上指天，右手向前指天，手最延伸，向下看，向下看，然后右手向下指地，七左七，七最延伸，这个左脚找右手。这也是左右金鸡独立。我们在提气的这个脚的脚心和手心有不同的发热感和蠕动感。由于这个动作呢，它是提高人体的稳定性，所以说周身有神从天地，有四满繁余之势，所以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你看，神从天地有四满繁余之势，所以这个动作有提神健脑之功效。它的防身作用呢？你左拳向我打来，我从野马分鬃向下；你左拳打来，我由内向外。按压，左手腹口张开，掐你对方的咽喉。我也可以直接左手拍打下压对方左臂，然后右手摆旋从下向上提击对方的下颚提击对方的下颚，同时右膝顶对方的裆部、腹部、胸部。都可以同时进行这是他的左右金鸡独立。由左右金鸡独立，接下来一个动作叫倒粘猴，把对方当着敌人倒粘猴。我们左手呢，左指找耳朵独立反按，独立反按什么意思呢？由左右，由左右金鸡独立然后呢，左指在耳前，然后独立方案，又看右掌掌根依在脊背，然后欲按左脚，所以摸七七肘，摸脚脚肘侧左脚，右手扒地。左手前按，然后重心左移，看右腹口，左手下按，刚要摸七抬头，摸胯，摸七展臂收脚，然后呢，以左手由后向前手最延伸，侧右脚，左手扒地。右手前按，重心右移，看左腹口，右手下按。刚要摸七，都要抬头摸胯，摸七，展臂收脚，手椎眼神，侧左脚，右手扒地，左手前按，这是。倒粘猴，
我们在做这个悼念楼呢，有什么身心感觉呢？这个首先呢，我们在独立方案的时候，独立方案的时候，我们这个时间呢是目光看右手掌根，是意在脊背，所以呢，我们感觉到背部、腰部是发热的，我们的左右腿有发热、发胀、发酸的感觉，我们的双手的手心有蠕动感。这个动作呢，可以有效的提高身体的协调性、腰腿的灵活性和平衡性，还有效的锻炼周身关节、韧带，强健腰腿，建立腰腿，使你腰腿强健有力能够防止周身关节疾犯，这是它的健身功效。它的防身作用呢，你出右拳来打我，我躲开，然后起左腿，左手，然后右手呢向下反按你的腹部如果你上来来抓我的这个楼，我的颈部，或者抄我的腿，你抄我左腿，我右手下按，左手打你面门；你抄我右腿，我左手下按，右手打你面门。这是悼念楼的这个健身功效和防身作用。接下来呢是斜飞式斜飞式呢由悼念猴开始由悼念猴定式，左手斜捧左手向斜上方推拨，右手向斜下方推拨，然后呢眼看左手食指意在右手意在右手，然后呢左手下沉，右手推放在左肩前，上左脚命门遭翻跳，左手向上斜穿，手就延伸右手下移移到这个右胯上方左手斜穿，做斜飞式，意在左肩。我们在做这个斜飞式的时候坐在斜飞式的时候，我们有什么身心感觉呢？首先从我们的斜盆，我们会感觉这个右腿发热、发胀、发酸，我们双手的手心是有蠕动感。这个动作呢，它是练腰胯的，所以使你腰腿强健有力腹心松劲，神舒气爽，这是它的健身功效。它的防身作用呢，你右拳向我打来，我可以左手推拨你的大臂内侧，也可以下压你的右臂，同时进左脚，脚跟缩了你的左腿同样的左上右下的分展意在左肩用左肩就像野马分鬃一样可以靠打你的肋部，然后用脚跟锁住你的右腿，左手向上，右手向下，然后用力抖身发力使你受制而跌倒，受限制因为左脚锁住你的右腿，所以呢左上右下抖身发力使其抖倒，这是斜飞式。下一个呢，从斜飞式呢是提手上式提手上式，同样的从斜飞式同样的从斜飞式左手向右脚前劈按，左脚脚尖内扣，劈按的左手与右脚上下相对，然后左手回捋，右手前臀右抱膝倾同时随着左腿呢顺势螺旋移至腹部，
然后左松右落，然后慢慢的踏平，这个右手啊，右臂内旋啊，右臂内旋，屈臂胸前，左手打击，左手啊按在右手腕的脉门处，意在脊背，左手下按，右手变勾上提，同时上左脚啊，与右脚平行，然后左脚脚掌虚着地面，身体直立，右手勾手变掌，沿向前上方圆处看，意在右掌掌心，这叫提手上势。我们在做提手上势的动作的时候，首先有什么身心感觉？左手打击这个动作，我们会有全身的力量都集中在脚上，由脚而腿而腰而打于脊背，行于手指，啊，形成一个整劲儿。另外呢，我们在身体这个由这个扭转、扶坐、勾提，啊，这些动作，说明运动全面，充分活跃了手足三阴三阳的筋略，可以达到内外兼修，啊，这是它的健身功效。它的防身作用呢，你左手向我打来，啊，我左手捻起你的腕部，啊，屈膝坐髋，但是我的右手呢，同时呢，右手呢，我右肘啊贴紧你的左肘，随即变成左弓步，啊，这叫左手打击。第九，身柱穴和右脚的涌泉穴上下相合，右手打击，发力把你挤出去。如果不凑效，那对方躲开了，我右手变勾，用勾顶向上，啊，击打你的下颚。对方又躲开了，我再上步，上左步，托按，啊，托你的下颚，打你的脸门，啊，这叫起手上势。最后两个动作呢，白鹤亮翅和收势，啊，非常重要。白鹤亮翅呢，就是一个手臂在下，一个手臂在上，然后举在头上方展翅，叫白鹤亮翅。它的规范动作是有提手上势，啊，有提手上势啊。大家看好啊，我给大家做，有提手上势，两眼向前上远处啊，上方远处看，然后呢，俯身按掌，右手向前按掌，右掌按至于肩平的时候啊，与肩平的时候屈臂，手心相待，然后呢，这个膝盖啊不要屈弯曲，腿不要弯曲，这是练腿的啊，腰也不要弯，右掌前按，眼看十字，按至于肩平行的时候屈臂啊，右掌掌心相待，看左手食指啊，看左手意在左掌啊，看左掌食指意在左掌，然后身体左转，双手手心相外啊，双指啊，这个手指相向，然后呢身体左转，就是看拇指、食指、中指之度，然后再离开中指之度，两手上举，掌心向前，掌指向上，啊，接下来臂外旋，手心向内啊，坠肘，双臂下坠，坠肘，屈膝坐胯下蹲，沉肩坠肘，松肩松腰松胯，膝盖呢不要超过脚尖，然后呢啊，我们两眼往前看，两眼平视，意在指尖，这个时间看的是双重的形式，但是任何双重的形式都是单重的意思，实际上我们的意念在左腿，重心是在左腿。
我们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白鹤亮翅，我们有什么身心感觉呢？浮身按掌和双肘下沉，首先这两个动作我们感觉手心呢是发热的，在我们身体左转的时候，我们的掌心有蠕动感，食指是发热发胀，我个人感觉我的舌下出现了唾液，产生了唾液，唾液有活命水儿。古代的庄子说嘛，在辟谷里经常讲到不食五谷，西风饮露，这个露就是活命水儿。李时珍，古代的李时珍和近代的养生专家都认为这个活命水是金晶玉液发制之水，它可以这个生精血滋养五脏六腑润泽身体四肢你看我们在身体左转的时候，这个肋骨非常舒畅，所以它可以滋阴补肾建立腰腿，防止腰腿疼这是它的这个健身功效。它的防身作用呢，上面的提手上势从提手上势，我拖拖按，对方又走了就是对方又躲过了，所以说我接着白鹤亮翅有一个浮身按掌，继续向下继续向下拍打对方面门紧跟着那对方要从左侧向我打来，我的右手修下操捻起对方的右耳抓紧我左手呢左肘我贴住对方的右肘臂内旋，掌心向后，左手也可以向后，两手合力两手合力屈膝下蹲就是滚肘下压，滚肘下压使其对方扑倒在地，这是白鹤亮翅。收势呢也是从白鹤亮翅开始，从白鹤亮翅开始，手掌外旋，双手外旋斜对地面双手手指向前相对重心左移重心左移，右脚向右所以双手指尖中指相对看中指，食指相对看食指，拇指相对看拇指，然后呢重心右移收左脚，收指翻双手指翻放在下颌下，然后鼻尖对住指翻中心，膝盖不要超出脚尖，然后身体上移，指翻下移，抬头外旋三翻套月扣在肚脐上，别三别骨山骨，然后继续下滑，大拇指对着气冲穴，用中指就是下滑的气冲穴，用中指点一下，继续下滑，下滑的大腿外风池穴，中指再点一下这就完了十次已经给大家这个收势讲完了。但是收势的身心感觉我们身心感觉是什么呢？首先呢三番套月我们感觉到内气荡漾，收手是太极反圆，全身舒畅，它可以吸收天地人三才的精子气，通达全身，然后集聚丹田，可以养生可以延年益寿，可以防病治病这是手势的健身功效。它的防身作用呢，你双掌向我打来，我的双手向前穿你的双眼我双手前穿你的双眼使你后仰，然后呢我双手呢从你的肩
捋按你的大臂，把你的手腕捋按到你的腹前，然后看你的脚下，这叫发觉对方向我来的力量。十四，定时规范健身功效，健身功效和防身作用都给大家讲完了。总结有五个方面一定要记住，如何松劲啊，太极拳啊，无实太极拳如何松劲，它的风格特点是什么，无实太极拳它的运行方式是什么啊，第二，第三，定时规范，第四，手眼的配合，第五，穴位的引领啊，它是暗窍运行，你记住这五个方面就能进入佳境。在我们练拳的时候，处处事事都要中正安舒啊，无论运动和定时，处处事事都要求得中正安舒，膝不要出去啊，膝盖不要出去啊，不要超过脚尖，每一个四肢都要力求失机而动啊，动静之间乃阴阳之门。所以呢，太极都是从无机无形无相而来，存以意求，不以力求啊，你掌握了这五个方面啊，就能练好实施。好，今天就讲到这里。Thank you.